大家好，今天给各位小伙伴介绍一个我们做亚马逊经常可以用得上的网站。这个网站可以说是非常实用的，不论你是大卖或者小白，都可以得到一点帮助。话不多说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网站。首先我们在浏览器上搜 AMG123。对于已经熟知的这个网站的小伙伴，请自行出门右转，还未听过的小伙伴赶紧围观吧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得到，这个顶部展示的是亚马逊热门网站当地的时间，方便我们在上架的时候可以看到目标站点的时间的时候，在他们白天时间上架会好一点。然后这一栏是亚马逊前台链接，我们可以点进去看一看。看这个是美国站点，小伙伴可以点击收藏之后的话，就可以更加方便去搜索东西了。然后后面是后台登录的链接，这个是美国商标局网站，我们点进去看一下。这个可以查询一个网址，假如说我们随便查一个，我们随便去搜一个产品来查。这是它的品牌，看它有没有注册过。看这个是已经注册了 ，Live 就是表明已经是注册，这个是没有注册成功的，这两个都是注册成功了。这个两个 Live 显示的 Live 表示注册成功， Dead 表示注册失败了。我们可以在注册商标的时候到这个网站上去查询一下，如果发现类似的商标、类似的品牌已经被人注册了，我们可能通过的概率可能就会小，所以我们可以事先去这个网站上搜索一下。然后这个的话是美国亚马逊畅销榜单，点进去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 Best Seller 榜单，这个是新品榜单，这个是飙升榜单，这个是心愿榜单，还有礼品榜单。之后选品，大家讲的选品会参考这5个榜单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常用的一些工具。首先看这个 FBA 费用计算器，看我们有游客登录，我们也随便找一个产品，我们随便在亚马逊美国站找一个产品来测试一下。比如说这个产品，我们先用复制它的 ASIN 到这个计算器这里，费用计算器这里搜索一下，可以看得到它就找到了这个产品。然后我们知道它的价格是 7.99， 目前是 7.99。 然后我们这个 ship to Amazon 表示的是我们从中国发到美国亚马逊仓库的这段费用，其实我们普通就是叫做头程费用，我们就算每个算1美金左右，因为它这个产品比较轻，我们就算0.5美金吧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我们产品成本，我们就算它是2-3美金吧，3美金，应该不用那么贵，就是3美金，我们就假设3美金，看一下它的利润怎么样。像这个就是没有利润了，它可能是做了价格调整，就目前是没有利润了。做价格调整，他可能做了价格调整，他可能是为了冲排名啊，或者是关键词啊排名啊，所以做了利润调整。如果他之前是9.99，如果他之前是9.99的话，我们来算一下他的利润，看他就有1美金1.39美金的利润。然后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产品它的亚马逊销售的佣金是 1.5， 然后它对应的亚马逊给他的配送费是 3.6 3.48， 其实这个费用是有一点不准的，后期我们会讲到一个如何去计算亚马逊它的配送费，大概就是这样使用。然后下面我们
看一下单位换算这个小工具。单位换算就是我们在日常写 listing 的时候，写产品文案的时候可以用得上。比如说美国站点，我们写产品的尺寸，告诉客户这个产品是有20厘米长，我们就可以换算成英尺，因为我们要符合当地人的阅读习惯，他们的这样写的就更亲切，大家更喜欢看这种英寸英尺。然后重量的话就写英镑或重丝，按这种就换成就是这个网站主要是帮我们很快的换算各种单位。然后这个下面介绍的是免费预估销量这个小工具，我们首先也用这个产品来做一下吧。我们看到这个产品它卖的怎么样，我们看到它在大类排名是 Health Household， 在健康家用美国站点，我们48000名，48080，它的排名是48080。类目选择，这个是站点选择，美国站。类目选择，这个类目健康与加查询销量，它每月销量是270，这只是一个预估的销量，其实实际还可能有点差别。我们作为一个预估，270，每天就是9单的样子。现在就看一下这个小工具汇率换算，这个也是我们在写产品上架产品的时候会用到价格，特别是对多站点操作的小伙伴。比如说你算出了这个产品你要卖多少钱，总共要卖60块钱，你到了美国站你要卖多少钱，它都可以计算出。你输入60，下面就会出现美元、英镑、欧元、日元等等，你可以去一下，这就非常方便了。就是你输入一个价格，所有站点目标站点的对应价钱售价都出来了，可以节省我们的时间，提高工作效率。下面这个就是17check，就是帮助自发货的同学可以找到，可以去跟踪物流信息，可以说是非常方便。然后这个就是主要论坛一些学习资料，这个是很实用的学习资料，平台介绍、店铺注册到后期的产品上架、推广、选品开发，都涉及到了干货知识，大家可以去看去学习。这两个是论坛，大家可以在这论坛上发表你遇到的问题，会有一些好心的买家会给你解答。然后这个是亚马逊的，这个是我们经常用到的关键词工具卖家精灵，这个就是 Jungle Scout 这个选品工具，这个也可以做选品，但是这个是要收费的。这个卖家精灵它是部分功能是免费的，我们可以去看一下，我们点进去看一下卖家精灵游客试用。像这种销量预估它也只能是作为一种参考，比如说预估这个销量，一个月176，我们刚才查的是270，所以说都是有点差距，只能做一个参考。这是这一个星期里面美国人民他们搜索比较多的一些关键词，大家可以通过这些东西去做一下选品参考，只能说做参考，因为它数据会有一些延迟嘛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可以自行去研究这个网站对大家比较有用的东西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